快看快看，我发现了什么？好多鱼呀！做梦都不敢想的事被我遇到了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。回家拿着装备一路就跑过来了，生怕被别人提前发现了。小乖乖，我来了，不要着急，我来救你了。看我华山龙爪手，来吧！我去，太硬了，看着结冰不厚，还挺硬的，我龙爪手都没有抓穿它。来了，上货！小鲤鱼一尾，这里又发现一条，来吧！没有抓到呀！我去，有冰层还不怎么好抓呀，无从下手。上货，还挺肥的。水都浑了，只有用抄网抓了。来吧，上货！这里又发现2条，来吧，上货！过瘾。总感觉冰层下面还有鱼，要想办法把它们都救起来。抖音上没有发现一块完整的冰是如何破碎的。来吧，还是自己动手，感觉还不错。看来感觉是对的，上货！哇塞，好大一条鲫鱼，差不多有1斤了。这条，这里又发现1条龙爪手，来吧，上货！又是大板鲫，过瘾呀！1条金鱼，上货！哇塞，如果每天都能这么抓的话，就算让我住别墅开跑车我也愿意啊。这里还有1条，上货！1条小鲤鱼，等会放生了。再来1条，上货！1条大板鲫，水太浑了，都看不清了，用抄网抄一下。上货！哇塞，过瘾！好几条大板鲫。这里还有1条，上货！黄辣丁1尾。又是1条大板鲫，上货！1条小鲤鱼，上货！抓个差不多了，收获还不错。你看这个大板鲫，过不过瘾？哇塞！像这个小鲤鱼都放生掉吧。这是一口大井，有20-30米深，放几条。这是鲫鱼还是鲤鱼呀？还是放生了吧，死了可惜了。到河边了，还有几条小鲤鱼，也一起放了吧。希望你们好运。这下老实了吧？马口越急越抓不到。来，上货！都快摇成波浪鼓了。2条黄骨鱼，都不知道抓哪一条好了。这下好了，1条没抓到。1只麻辣小龙虾，上货！来给生活比个耶！1条大板鲫。打不到你，吓也吓死你！来，上货！2条鲶鱼，其中1条好大，
越是这种时候越要稳，不然的话一下子就跑掉了。好像没有打中，机会来了，这下老实了吧？上货，大鲶鱼一尾，这一条应该有1斤了。又是一条马口，上货。这条鲶鱼在顶水，应该想去上面的深坑里，可惜你不知道，鱼跃龙门是一场骗局，上界仙人以你毒天椒为食。来，上货。好多鲫鱼也在顶水，这种太小了，就不抓它们了。这条鲶鱼跑得太快了，根本不给机会呀！好大的一条泥鳅，这是目前遇到最大的一条。来，上货。这里又发现好多马口在顶水，来，上货。再来，上货。这里还有，来，上货。抓顺手了，鲫鱼也不放过，来，上货。这边还有，上货。这里还有一群，来，上货。怎么有一种进工厂流水线打螺丝的感觉？上货。这2条太小，就不抓了，上货。铁铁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这是今天的鱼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一条鲫鱼，大板鲫，中了，上货，漂亮。发现2只麻辣小龙虾，个头都不小，来，上货。轮到你了，上货。一条大鲫鱼藏在这里，先慢慢靠近，然后夹的时候一定要夹头。来，上货。哇塞，金黄金黄的，一条大马口，上货。一条黄骨鱼，这种鱼比较好抓的，来，上货。又来一条鲫鱼，不怎么动，比较好抓，上货。像这种直接用手抓，来，上货。像这种水有点深，而且还有流水，这个鱼一般都是不好抓的。石头下面一只小龙虾，来，上货。个头不大，脾气还不小。一条马口，像这种不动的一般都比较好抓，上货。像这种一般都是公的。发现一只流浪猫，它在河边是想吃鱼吗？抓一条给它，看一下它吃不吃。妈的，不识抬举！又来一条马口，上货，还挺好看的。又来一只麻辣小龙虾，来，上货，不错，就是个头有点小。又发现2条马口，来，先抓这一条，上货。
这边还有一条。你也来吧，上货！一条大板鲫，慢慢靠近。晚了一步，鲫鱼、大板鲫，上货！ Hello， 铁铁们，晚上好，我是柱子，今天又来赶河了。刚到河边，就发现一只麻辣小龙虾，上货。螃蟹，一只小螃蟹，上货。一条鲫鱼，好像跑在这里了。我去，跑得真快！一条马口。 趴在这里好像睡着了，来吧，上货！一条鲫鱼，现在的鱼怎么不睡觉呀？难搞，跑到这里来了。去，太活泼了，不好搞啊！还是捉这条傻一点的吧。 来吧，上货！这里还藏着2条，上货！再捉这一条，上货！又来一条，不对，是2条，先捉大的，上货！ 一条马口，背后突袭，上货。这里还有一只掩耳盗铃的，上货。一条金元宝，搓一搓，好不好玩？这个就是你们吃的。 糖炒栗子就是这个，发现一家3口，我们带它回家。现在的鱼都不睡觉，不好抓呀。都学会走位了，算了。 鲶鱼，一条大鲶鱼，终于遇见大货了。完了，被它跑掉了。看来只有抓小鱼的命。上货。还有一条。上货。铁铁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这是今天的收获，咱们下期再见。 现在青太多了，鱼不好抓了，难搞啊！今天终于出太阳了，刚到河边就遇到一条鲫鱼，上货。又发现一条，像这种情况只能用手抓了。来，上货，皮毛还不错，一条黄骨鱼。 这种鱼用手比较好抓一点，但是水有点深，只能用夹子了。上货！鱼鳍居然还能发出声音，一条马口，像这种不动的最好抓了。来，上货！一条笋壳鱼，这种鱼喜欢在岸边附近。 来吧，上货！个头可不小，好多鲤鱼在顶水，好机会，中了！今晚又能吃上香辣鲤鱼了。来，上货！还有一条没有跑，来吧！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鱼。 上货！好多鱼都躲在青苔下面了，
来吧你，上货！天然的渔网，放手都不会掉下去。一根水中人参泥鳅，来，上货！一条鲫鱼，藏的还挺不错。来吧你，上货！这皮毛金黄金黄的，一条大鲤鱼，中！上货！ Hello， 铁铁们，晚上好，我是柱子，今天又来赶河了。刚到河边，就发现一只小可爱，一条鲫鱼，个头还挺大的。上货！什么鱼呀？跑得好快！一条马口。上货！ 轻松拿捏，一条鲫鱼，慢慢靠近，来吧，上货。石头下边有一条鱼，把它捅出来，上货。一条大鲶鱼，太活跃了。 来吧，中！本以为这一条抓不住了呢，没想到上货，好猛！一条黄辣丁躺在地上在睡觉。来吧，上货！个头太小了，放了。 一条鲶鱼跑得太快了，都没看清跑哪里去了。看着好像一条大鲤鱼啊，把我激动坏了。原来是个塑料袋。一只麻辣小龙虾上货。一条马口上货。 一条大鲶鱼，慢慢靠近，跑得太快了，不给机会呀。还是捉鲫鱼吧，这鱼比较傻，好抓一点。上货！一条大马口，慢慢靠近，来吧，上货！ 一条鲤鱼，个头不大，跑得挺快。一条爬地虎，上货。几条马口，看我一一拿捏它。上货。再来。 上货！这边还有一条。上货！这里还有一条。不行啊，这条跑得太快了，不给机会呀。遇到3头恶犬，下次拿点东西过来打点一下。 不然这个关系太紧张了。一条鲤鱼跑到这个石头边了，我们用手看一下能抓住吧。还是太高估自己了，也别说我们这鱼傻，其实也有聪明的，聪明的我抓不住呀。那边一条大鲤鱼，好像有机会。 来吧，中！终于被我搞到一条了，上货！铁铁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
这是今天的渔获，还不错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这出梅不牵点凶狠的动物怎么能行呢？发现2条鲶鱼，先说大的这一条，这时候一定要稳住。好像没有打中，机会来了，这下老实了吧？上货，这里有一条，中。上货，又来一条，好在石头下面了。像这种直接夹尾巴也可以。来，上货，这一条太活跃了，不知道能不能抓得到呀？来吧，好像中了，上货，过瘾呀，过瘾。这一条鲶鱼应该在顶水，从下面跑上来的。像这种还是比较好抓的。上货，像这一条，水面有点大，跑得也快，懒得抓了。像这种不动的好抓一点。来，上货，这里还有一条，中。上货，只要下大雨或者上游放点水，鲶鱼都会顶水的。这一条应该是游累了，在这里休息。来，中了。上货，个头还不小。我去，遇到猛货了，今天要吃猛蹄。来吧，好大的劲，差一点没按住。好重啊！来，上货，这么大的鲶鱼还是第一次遇到，怎么感觉和鲶鱼有点不一样呀？一条直接爆桶，现在可以提前回家了。铁铁们，咱们下期再见。哇塞，今天运气真好，居然能遇到娃娃鱼，它可是象征着长寿好运。把好运分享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暴富、暴寿、爆桃花。发现2条鲫鱼，好像在这里耍朋友。果然，大难临头各自飞。来吧你，上货。最近粉丝总催更，为了能快点回家剪视频，所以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奔驰，只花了5万多。上瓜子买二手车特划算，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。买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一条大鲶鱼，跑得挺快的。完了，跑到槽里去了，不好抓了。平台下面一条泥鳅，上货。这里一条马口，上货。又发现一条大板鲫，来吧你，上货。又发现一条大鲶鱼，
这次千万别让它跑掉了。机会来了，中！上货！不要给我哇哇叫！一条大鲤鱼中！还想跑？赶紧把它拖到岸上去！上货！一只麻辣小龙虾上货！青苔下面藏了一条好大的马口，来吧你，上货！这一条有20多厘米。发现2只小可爱，这个是不是在水里跑得很快的那个涡轮增压？这是一窝生的吗？怎么相差这么大？发现一条小黑鱼，等它长大之后再抓它吧。鲤鱼，一条鲤鱼，中！不知道哪里下雨了，今天晚上特别凉快。抓鱼正合适。鲫鱼，一条小板鲫，在这玩的挺开心的，我们陪它玩一下。来，上货！这皮毛还挺不错的。水中恶鬼，白条，钓鱼佬的最爱。来吧，头晕是正常的，来吧，上货！一条小鲤鱼。用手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抓到。一只手果然抓不住。鲫鱼，一条大板鲫，像这种不太好抓，轻轻的靠近，慢慢的找到机会。来吧，上货！鲤鱼，一条鲤鱼，今晚能不能改善伙食，就靠它了。机会来了！中！坏了，情况不妙。终于搞到了，上货！今晚可以加个餐了。一条马口，这条好大。来，上货！最起码有20多公分。又是一条鲫鱼，这浑水应该是它搞出来的。来吧，上货！这个头还可以。又发现一条马口，这条也不小。来，上货！摇的这么厉害，抠它电池。马口就喜欢这种有水流的地方。以前河里螃蟹好多，现在几天才能遇到一只。这条马口应该是睡着了。来，上货！带你回家。铁铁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这是今天的渔获，咱们下期再见。王八快看，一只大王八，居然能跑这么快！好显眼的一条马口，慢慢的靠近，从背后偷袭它。来吧你，上货！一只麻辣小龙虾，这个头可不小。来吧你，上货！好大的钳子，快来和它握个手，交个朋友。一条大鲶鱼，这一条好苗条，居然还会加速。藏的也不怎么样嘛。来，上货！别叫了，叫破喉咙也没用。一条鲫鱼从背后偷袭，夹它的腮。来吧，上货！这皮毛还不错。一条马口，这条个头不小，趁着它还没有睡醒，
偷袭他！来吧，上货！王八，快看，一只大王八！我靠，跑这么快，怪不得兔子会输，吃俺一脚，居然还咬人，幸亏穿靴子了。终于搞上来了，上货！这颜色在水里不动，我都发现不了它。有没有大哥认识这种是放生的还是野生的？一条黑鱼，个头不大，逗一下它。一条马口居然自己游过来了，好机会！来吧，上货！这嘴巴张得真大，这里也有一条。来，上货！一条大鱼在顶水，根本看不清什么鱼，眼睛都快看花了。机会来了，中！上货，一条鲤鱼，2斤左右。这种个头的做香辣鲤鱼最合适不过了。一条马口在青苔上面趴着，好清澈的眼神。来吧，上货！一条鲫鱼终于出来了。来吧你，上货！不好意思，夹到你眼睛了。